暴妻，你们想要去那个地方吗？这里有别于沈丽家的布景。能有一个让我暂时安身的地方，我很开心。明日之事不可知，但至少现在我拥有此刻的安稳。如果有我能相助之处，希望我也能帮上你。我的名字是风言万叶，游历四方的浪人。我也希望你我之间可以不用拘泥这些身份。失礼了，能在这里真是一件幸福的事，只可惜我不能久居于此。不必担心，就算有一天我们去往不同的地方，也一定会在世界的某处再次相遇。人与人的缘不是那么容易就断掉的东西。最近到雨季了吧，有什么关于雨的话题吗？话题的话，山茶落花，零落于昨日旧月，仅仅读着就会感伤。别担心，雨外不会一直下雨，人生也不会一直一如你梦。在晴朗的夜晚抬起头，自然会见到漫天星河。一不留神都在聊我的事情，明明还想趁着跟你聊天的机会多了解你一些的。想要了解我的事，如你所见，我只是个随处可见的流浪武士。深山踏红叶，菊高映琼枝。不错。晚上好。晚上好。抬头见月，侧耳听风，夜风舒畅，会是一个良宵呢。刀至极致，一击便可定胜负，素阵亦无人可挡。可以的话，请与我切磋一场。我想想，拿着这个吧，这是我刚刚做好的竹刀，用这个切磋的话，我们就都不会受伤了。请多指教了。我很喜欢枫叶，可惜枫叶红时总多离别。刀剑抱叶，民工怀抱，那便以这枫叶为信，与你就此约定，等下次枫叶红时。沈李家的大小姐，近乎完美的一个人。不过我跟她没什么交集，但这把刀是我与故乡唯一的联系了。